美国海军彻底放弃了电磁炮，而中国的电磁炮却走进了消防队。电磁武器在战场上前景到底还有没有？如果有的话，将会在哪里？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前几天呢，在中央7台的节目里边展示了一个很类似火炮的东西，就是在一个黄色的车身上有一个红色的一个炮管嘛。那个炮管呢，就看着特别像欧洲某些国家就展示的那种新型的120自行迫击炮。那个主持人吴杰自己也这么比喻嘛，看着很像120的东西。然后那个节目还介绍了，这是一种用于消防的灭火弹发射器，并且字幕里还写着呢，研制单位是航天206所。我一看明白了，就是家门口某个楼里边的人呢，又搞了一个新的民品。其实呢，灭火弹这个东西，他们所以前就搞过什么呢？你像那个远程的消防火箭炮，看外形就知道，就是常见的那个122毫米口径火箭炮的样子，两个模块嘛，往车上一架，一个模块上带弹12枚，两个模块一辆车就24枚。其实这个车呀，挺适合森林消防灭火，一覆盖一大片。另外呢，他们还搞过直升机机载的消防导弹，而且据我所知，搞这个消防导弹呢还不止一家，兵器和航天都干过。这些导弹呢，直升机挂载，红外制导，城市灭火的时候啊，有的时候那个超高层建筑一起火，地面的消防车辆根本就没办法，因为水压没有那么高，那个消防水龙打不上去。这个时候，直升机一出动，带着消防导弹，隔着好几公里一开火，就能把这个灭火剂准确打进高层建筑的起火点里边去。而且呢，他们还要求这个导弹还得穿透玻璃幕墙，在建筑里边爆炸，再把这个灭火剂散布开。至于说206所这次搞的呢，跟以前最大区别在于，以前的消防火箭炮也好，导弹也好，都要有发动机，发动机呢就要有燃料，燃料本身呢是火工品，都有危险性，所以呢，涉及到了火工品呢，管理上就有很多的麻烦。这回206所用的是电磁发射技术，说白了就是以前我们老说的一个电磁炮，它这是一个低速的电磁炮，发射呢就不是武器了，是装满了灭火剂的金属弹丸。然后很多人看完视频之后就觉得很兴奋的，说你看美国海军都已经彻底放弃了电磁炮的研制了，中国电磁炮已经走进了消防队，我们的技术遥遥领先。不过这一次呢，很多人的想法真的有点委屈美国的科研能力了。因为美国海军放弃的电磁炮跟我们这个电磁消防灭火发射器难度上真的没有可比性。美国海军放弃那个要求射程是350公里左右，射程大，飞行速度就必须高，而要达到这么高的速度，电磁炮炮管又这么短，所以炮弹飞出炮管之前，那个加速度要到4万个 G。而一般的这个弹药，它的制导的设备啊，承受发射这个加速度也就1万个 G， 它这发射要4万，你这只能承受1万，这就给弹药的结构设计制造了太大的麻烦。起码呢，这么高的一个加速度，你就玩不出制导炮弹了。而且呢，美国人放弃电磁炮，还有使用中大电流、大热量散热等等问题，还有低寿命问题，还有这个精度问题。所以呢，把炮弹打出来一回事儿，那距离实用的话呢，就有点远了。美国人就说算了，不搞电磁炮了，干脆去搞高超音速导弹。另外呢，中国海军也搞过电磁炮，大家都知道。至于说发展情况如何呢？目前看也是很神秘。经过一些实验，成果没有透露，短时间之内我们貌似也看不见国产电磁炮成为实用装备。那么军用电磁炮是不是前景暗淡了呢？可能呢是短时间出关键成果比较难，但是如果改变一些设计指标，未必不能实用化。比如说不搞远程大口径，搞小口径，搞近程行不行？不要制导，就搞成近防炮行不行？这电磁炮的话，一打出来初速每秒钟近3000米，比现在军舰上的113零炮要快1倍都不止。所以用电磁炮用在军舰上进行这个密集火力防空，没准效果还更好呢。至于说206所这个呢，要求就很低了，它射程也就1公里左右，所以呢，对灭火弹的飞行初速要求非常低。那么初速如果要求低，对车辆的供电啊、散热等等要求就都好解决了。其实呢，就是结合了客户的需求嘛。对森林消防来说呢，需要一定的射程，同时呢，要避免使用火工品，避免使用火药发射。所以206所就把成熟的技术向民用方向进行了一次转换。那么电磁炮也好，电磁抛射装置也好，真正要满足战场需求，要走的路可能还不短。
它的原理其实并不神秘嘛。如果能在其他的领域进行运用，也就是以前的积累的技术呢，增加这个应用的出口，也许能够增加更多的发展思路和经验。好，关于中国的新型电磁灭火弹发射器到底神秘不神秘？今天呢，我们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见。